喂啊，那边抓紧电动单给都死了吧？ 9月28日起，赞江出现狂风暴雨和龙卷风，比台风化加萨市还要猛。台风博洛伊不是登陆越南了吗？为啥对湛江的影响会这么大？台风怎么会诱发龙卷？为啥国庆又要有新台风了？首先，这次湛江的风雨确实非常大，雨不是普通的暴雨，而是特大暴雨，最大24小时雨量超过300毫米，风也不是普通的风，最大阵风达到10级以上，而龙卷风目测有 EF1级，最大阵风在17级左右。而且这次的龙卷风不止一个，根据网友上传的实拍视频，赞江至少出现2个龙卷风，遂溪一个，坡头区一个，出现了龙卷风爆发。可以说这次赞江的风雨影响确实全面超过了华加沙台风。第二，这次赞江的特大暴雨和龙卷风确实是台风博洛伊带来的，但不是因为博洛伊登陆了广东，实际上博洛伊路径很稳定，它最终还是登陆越南，而是由博洛伊右侧或者说东北侧的螺旋雨带激发。一般来说，台风中心附近极少龙卷风，龙卷风一般出现在台风外围，特别是台风西北侧的螺旋雨带是东南季风水汽和弱冷空气交汇的地方，特别容易出现龙卷风。2015年10月，超强台风彩虹登陆湛江时，赞江没有龙卷风，反而是台风东北侧的珠三角出现强龙卷风，和这次类似，当年的龙卷风也不止一个，而且强度更强，最大阵风达到17级以上，导致珠三角部分地区停电。第三，国庆长假期间，湛江还可能有新台风。目前菲律宾以东洋面正有大量热带云团发展，它们即将在国庆长假期间组装成型，形成新的台风胚胎，而后有可能于10月3日前后加强为21号台风麦德姆，并向华南沿海靠近。10月5日前后，未来的麦德姆有可能在海南或粤西登陆，湛江依然在可能登陆的范围内。值得注意的是，2015年超强台风彩虹登陆湛江的时间恰好也是10月5日，登陆强度为16级，彩虹也成为10月登陆广东最强的台风。而这次麦德姆来的时候，南海西部海温仍然很高，海南、粤西尤其是赞江的朋友需要密切关注，做好准备。2025年9月29日，广东湛江下了一晚的雨，一大早起来家门口路面就变成这样了，积水有膝盖深了，家里一层全部都进水了。
这雨下的，赶紧停雨吧。台风化加沙都没这次博罗伊影响大。广东湛江突发龙卷风，而且是发生在早上，发生的时间远比龙卷风的出现更少见。2025年9月29日早上8时左右，广东湛江多名网友拍摄到龙卷风。从当地网友拍摄的视频来看，龙卷风等级应该是 EF0级到 EF1级。从视频龙卷风吹起的物品来看，破坏力也非常有限。具体损失以当地官方通报为准。我们就来重点聊一聊龙卷风出现的时间。龙卷风发生在早上，确实比较罕见。以我国为例，中国龙卷的时空分布，对1961年至2010年的强龙卷数据统计显示，发生在12时至20时的强龙卷占有时间记录可查的强龙卷总数的70%，而上午时段强龙卷发生较少，其中10时至12时最少，仅发生一次。我们再通过这张表格来看一下发生的时间段，主要是集中在12时至20时。这是因为经过上午的阳光照射，地表温度升高，导致大气层结变得不稳定，容易产生强烈的上升气流。而早晨到上午，大气的能量积累通常还不够，层结相对稳定，所以出现的概率较低。这也幸亏是发生在早上，由于能量不够，所以形成的不大，所带来的破坏也相对有限。另外，近几日多地也出现龙卷风，当你遇到龙卷风，请不要靠近它。装玩具。我操！栗子都断完了。龍景芳喎，嚟咯，咩嘢吹班啊？哎呦，咁好驚喎！哎呦，省啊！唉，有嘢都吹丟了，哎呦，圍牆全部搬了。让整个湛江变成威尼斯，欢迎大家来到威尼斯湛江，足不出户即可坐拥无限浪花海景的美丽海滨城市。这是一个不需要汽车的城市，排水设计者完美复刻了威尼斯水城的浪漫。不是威尼斯去不起，而是广东湛江更有性价比。这台风博罗伊真是个急性子，昨天在海南200多公里外疯狂输出，狂风暴雨愣是一个没少送上门。海南岛大部分地区直接被暴雨刷屏，五指山地形一抬升，平均降雨量达180毫米，道路秒变黄河支流，积水又浑浊，沿海地区的海浪翻滚得像开了洗衣机狂暴模式。这哪是台风，分明是免费的全自动洗程服务。博罗伊这波存在感在海南是刷足了。完了，又是下暴雨的一天啊！这雨下的都看不见了。从一定程度上来说，这下暴雨比台风天还要烦啊！这台风天有假放，这个下暴雨没假放，出去还得开船啊。湛江的天烂了哈，哇，这地方的泡水泡好高啊！起来买个早餐啊，过来这边吃早餐都过不去了，跟鱼塘一样啊！给大家看一下。看到没有？这里就是那个南山村的桥洞哈，哇，已经泡过那个水警戒线，好高了哈！哇塞，这里给大家看一下，还有这里的哦吼，那个车你看那个车吗？那个车已经没过顶了哈！哦，哇！不留意看还以为是垃圾来的哈，谁知道是小车，哎呀，好夸张，好夸张！看，哦，夸不夸张？你看，那个桥洞那个，哇塞！
这个天，你看哪里都泡的好高了，这边水位啊，看整个桥洞都淹没了啊！哦，这个小车没用了，这个小车已经没用了，啊，好夸张。